卧听涛声，独享其美。卧听涛声，亦师亦友。我的功名是什么？大禹、李冰，我要做他们这样的人。你说野心大不大？你财大如海，大气了。听风，听涛。老子奉命治河，谁敢挡道？我活了半辈子，就没听说过要给黄河制定河道，那他岂不是成了龙王爷？我受命拯救天下河道，若不能据实说话，要我有愧。不论富贵，你治河是为了黄河里边那些百姓，为他们不值得受点委屈吗？只谈此心。你看这条河，我看到了，黄河在你手里会大治。今晚八点，精英独播剧场《天下长河》。